其实这一次哦，就是台湾，其实台湾应该说从以前到现在，台湾就是先经济，先不要碰政治。那么这次习近平非常直接的就说要碰政治了呢，那么也说官员可以互相见面。刚才我们也提到了王玉琦跟张志军两个人就碰面了嘛。但是其实我们把话说到从头，这海基海协两会会长的碰面，其实以前就有这个惯例啦。这两人见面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是，其实我们看到这一次这个王张会哈，大家都非常非常瞩目。那当然最重要是互称对方的官衔，这个在过去是从来没有。在过去，在大陆的地方政府跟台湾的政府官员之间是可以互相称对方官衔的。那个比较无所谓，因为是地方政府，比如说福建啊、澳门啊。那这一次是大陆的中央政府啊，大陆的这个国家的中央政府的这个，得是中共官方的定调了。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突破，也就是从过去的互不承认走向互不否认。那当然，台湾是希望能够进一步走向互相承认这样一个地界。那当然，在王章会的实际上，我们刚刚在画面上也看到。这个王玉琦表现的是非常得体的，就是他是非常积极的、进取的，而且他在跟张志军见面的时候呢，就是第一次见面嘛，就是用外交性的礼节，非常礼仪性的寒暄，而且把气氛弄得非常友好。但是坦白讲，我觉得这次张志军的表现并不很得体哦，因为他单刀直入，直接在问我们的服贸协议为什么还躺在那里？哦，那的确是比较直接了一点。他直接关切了两岸服贸协议啊，那显得不太得体。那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其实包括我们前面一部分所讲的，习近平在口气上表达有一些不耐，然后张志军又关切了服贸协议，看来北京是已经达成口风一致。什么样的口风一致呢？就是把马政府对服贸协议并没有强渡关山，在这个立法院通过，看作是一个问题，而且之后会影响到年底的两岸货物贸易跟两岸互设办事处的这个进程。而且在马王斗这个占据下风之后呢，这个又想通过王章会、马习会来转移焦点，我觉得这是大陆方面间接的表达了不满。其实你刚才提到习近平到张志军这一路下来的态度，其实充满了有一点，不能说充满，就是里面隐含了一些不耐烦的态度，说台湾怎么一直在拖。对。那么这跟以前的转变有什么不一样？就是说以前呢，可能就是他就是不承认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不承认中华民国。那么现在既然我跟你谈政治了，既然我称你的官衔了，未来的转变会有什么不一样？是我们看到这一次就是互相互称官衔，但是我们也看到马习会啊当中呢，对不起，习消会当中呢，双方还是互称为先生。换句话讲，大陆已经走进到这个互不否认，但是还没有做好互相承认的准备。对，但是他也说到的，他们也欢迎看到双方官员互动性的、常态性的互访。这表示说他，虽然口头上他不愿意承认中华民国是一个政治实体，但是在实际的行动上，他已经愿意用官员的身份到中华民国台湾来访问了。那这当然是一个进步，而且可以看到，在我方提出邀请之后，将来台湾的官方部门的主管官员跟大陆官方部门的主管官员坐下来谈，就会成为一个常态。这样对政府对政府中间省去一些白手套，省去一些不确定的因素，将会是件好事。